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由3个医生组成的孙医生课堂，为您谈养生说健康，是您可靠的家庭医生。我们知道，肺不舒服的时候通常会引起咳嗽，而肺癌引起的咳嗽与一般感冒、上火引起的咳嗽特征不一样。由于肺癌长在支气管肺组织上，对呼吸道有刺激作用，从而引发咳嗽。根据数据统计，约有 70% 的肺癌患者会有咳嗽的症状，具体表现为干咳、有痰，咳嗽持续时间比较长，频率高，严重的甚至会咳出带血的痰液，同时会出现胸痛的症状。如果是这种类型的咳嗽，就要警惕肺癌了。除了咳嗽之外，还可以通过身体出现的哪些信号判断自己是否得了肺癌呢？一、声音嘶哑。肺癌会转移至锁骨上淋巴结，导致声门和咽部出现炎症，因此颈部出现肿块或者声音嘶哑都是明显的表现。二、胸背部疼痛。肺位于人的胸部，随着肺癌肿块的不断加大，肺部周围的肌肉组织会受到挤压，从而引起胸部和背部的疼痛。三、面部和四肢浮肿。肺癌侵犯或者转移到淋巴结时，很容易压迫腔静脉，影响静脉血回流，造成血液不畅，导致面部、四肢浮肿，还伴随着关节疼痛。好了，今天就和大家讲到这里，感谢观看。如果您也想孙医生课堂成为您的家庭医生，欢迎评论区关注留言，我们有问必答。